尼尔军事。近年来，中国海上的形势严峻，美日等国家对中国在海上的发展越来越不满，会时不时地派出自己的军舰、飞机前来探查，这就需要中国有足够强大的武器装备来保护自己。中国海监负责海上船只，不让那些非法船只闯入中国海域。近日有消息传来，说在广州的船厂有一艘新舰艇下水，许多人推测这可能是中国为海警量身打造的一款公务舰。据了解，该舰采用了隐身射击，但是舰艇表面还并没有安装火控设备和雷达搜索设备，舰首的空间设计似乎也只能容纳一座76毫米快炮。所以说，就这款新舰艇整体而言，火力并不是很猛，不过火力不太猛，但是动力很猛。在这艘新舰艇上，中国用上了喷水推进泵，这使它在航行时可以保持较高的航速，而且它有4具喷水推进泵，意味着该舰最低的航速绝不会低于40节。对于中国海警来说，这样的航速是执法时的最大优势。它在发现了外国非法船只后，可以第一时间冲出去拦截非法船只，并进行排查。而且它舰首的76毫米速射火炮能轻松应对外国船只的火力系统。可以说，以后中国的这艘舰艇可以绕住可疑外国船跑了。现在中国海警已经整体划归中国武警部队。现在中国海警中各式舰船近200艘。不过，为了增强中国海警部队的整体实力，中国还在建造一些新型舰艇。目前海警版本的056型护卫舰是中国海警大力建造的一种舰艇。除了056型护卫舰，现在中国的054型护卫舰也出现了海警版。而且除了这些舰艇，中国的海警部队还有其他新型舰艇，比如万吨级海警船等等。可以说，中国现在也在加强中国海警的力量，不断研造新的舰艇，以适应中国海上执法的需要。过去中国的海警在执法时用的舰艇，不但火力不足，而且航速也是个大问题，难以达到完成任务的必要需求。而且很多时候，中国海警舰船只能在海上追逐违法船只跑，却始终追不上，更别说登船检查之类的行动了。现在中国海警有了这款量身定制的舰艇，航速超40节，那些外国非法船只在想逃